根据警方和专家的建议，在和恐怖情人分手时，可参考下列做法：一、慢慢疏远，不要立即提出分手；二、告知亲近的家人朋友，形成安全支持网络；三、若要提分手，要在公开场合，且不要单独赴会，最好有人作伴，不过不要带新男女朋友前来作伴哦；四、温和告诉对方合理的理由，而理由最好跟对方无关，不要情绪化的斥责对方；五、控制自己的言行情绪，避免在对方面前与他人有明显亲热的互动；六、及时向专家求助，以获得较为冷静安全的做法。除此之外，可以到警局进行求助。跟踪骚扰防治法，简称跟骚法，于2022年6月1日正式上路，请切记，你是被保护的。